最近来医院的孩子又多了起来，又是发烧又是咳嗽，儿科门诊呢每天都是爆满的状态。去医院检查呢，排队挂号费时费力，还担心交叉感染的风险。那不来呢，又分不清孩子到底是得了流感还是普通感冒。那很多的家长都比较迷茫，流感和感冒症状相似，是不是用药也一样呢？其实流行性感冒和普通感冒根本就不是一个等级的疾病啊。普通感冒呢一般比较轻，主要是以鼻塞、流鼻涕、嗓子疼为主，治疗上呢多是用一些缓解症状的药。而流感呢，除了呼吸道症状以外，更容易突发高热、肌肉酸痛、畏寒、怕冷等全身的症状。那流感的可怕呢，在于它可能会引起并发症，拖久了呢，有演变成肺炎、心肌炎的重症风险，需要及时的进行抗病毒治疗。今天呢，就给大家分享一个既能够缓解症状，又能够抗病毒的中成药——小儿风热清。那它呢是儿童流行性感冒中西医结合防治专家共识等多部指南中的推荐用药，能够抑制流感病毒的复制和炎症因子的过度表达，适用于流感以及其引起的发热、咳嗽、咳痰、咽喉肿痛、全身酸痛的症状，具有抗病毒和缓解症状的双重作用。而且呢，它不含防腐剂，0岁以上的孩子都可以用。建议大家呢，在冬春这种流感高发季节，一旦孩子出现了流感症状，要及时的用药，避免疾病进一步加重。你记住了吗？